哪里？来，这个是放在我哪一个是炒着吃？这个是百香果，哥姐们，就是百香果，它不是炒来吃，不是煲汤的。这个是我放在我包里都蔫巴了啊，给你们看一下，就是这样子，把它开了。对，直接开的就可以吃了。就是你们看，放到我包包里都蔫巴成这样了，都可以吃的。直接掰开，看吗？直接剥开，这个直接用勺子，妈呀，放在我包包里，哎呀，没事了，反正我自己吃。在我直接用这个，它会有那种香甜的味道。你们有没有在那个？姐妹们，你们有没有在那个哥姐们有没有在那个那个叫什么饮料店买，就那个什么奶茶店喝过那种百香果的什么东西？用的这个就是百香果，直接这么吃，有没有水呀？那你看一下，我给你开个新鲜的，这是放在我包包里的。这个黄的就留给你们了，我开个稍微那个一点点的，黄一点点的留给你们，我都舍不得。这个皮有点那个啥了，我吃这个吧。对，百香果奶茶，有些北方朋友没有吃过，这个是主要是我们南方种的，所以说它这个很吃的多。这个还没够吗？您看，您看看这个。还没有吗？看吗？那这种是酸甜的口味，就是有那个我不敢说到9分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现在冬天了，我们嘴巴其实跟那个吃它的口感有点不太一样，跟夏天吃不太一样。因为现在只能算是8到9分酸，8到9分甜，1到2分酸的那种口感，看到没有？基本都是全是这种汁了，现在直接这么吃，它都很甜了，1分酸的那种口感，吃这我吃的是1分酸的口感。你们我跟你讲，你们平常喝奶茶真的还不如买这个回去自己冲，放到水杯里，放点蜂蜜，放点百香果。你们在那个什么奶茶店买一杯都要15到18左右，应该是18左右。我之前在深圳买的这种啊，我以前在深圳买，基本都在18左右的，18左右一杯这个奶茶，你们自己买回去冲就已经够了，不需要去那个什么去买了。你们喝奶茶还没有说吃这种水果自己弄的健康，讲实在话。这个真的好甜了，跟你们讲，这个皮吃不了呀，这个皮我们都不吃的，就吃里面这个肉。这个水果的特点就是香，然后酸甜有1分酸的。妈呀，你还要什么水呀？反正我觉得这个已经很好了，好不好？这样已经很好了。那你可以再去挑一挑看一下，我们这种反正是新鲜采摘的。你们能看得到，我这个看没有？这个杆头还是青色的。我记得前2天有个有叶子的，呦妈呀，出来了，这个流出来了，已经流出来了，跟那个白吃。你看看，您说那种可能我们反正就是这样子的，你们可以，反正你们有能接受的，觉得可以的，你们就买。因为我们这种是新鲜采摘的，你们可以看我这个杆都还是青色的，有一些那种都已经蔫巴了，有一些都蔫巴了。我们这种是新鲜采摘下来的，看吗？采摘下来都没多，那看没有？这都从树上自己黄的那种，基本都是这样子的。那个姐妹基本买的就是这样子的。你说那种可能我们这种，我也不可能说每个开个都给你去试，反正给你看了一下。基本我这个都是这样子的，对不对？你要一开全流出来那种，哎呦，我跟你讲，那种人家都放了多久的？你要新鲜采摘下来的那种口感，吃起来比你那种好很多了。
我先帮 AP 弟弟，北方人可以吃，但是你看你能不能拍，一般有时候可能拍不了，你就不要拍了。我们这没有打过的啊，没有打过的，我们自己农家种的这个百香果，农家种的百香果，我们那天也是自己，你看他们那天老粉丝知道的。基本这种都是基本是固定的，因为它有籽，有那些都固定下的。你说怎么可能一开了它就留下来了？讲实在话，云溪是广西桂林阳朔这边，我们广西盛产百香果，我们这边还能不知道吗？我们这边盛产百香果，对不对？我能不知道吗？如果是的话，有的话我就跟你讲了，基本没有，我们有什么说什么。刚刚 AP 弟弟拍了个3斤啊，它里面是有，对啊，是有丝固定的，看到没有？你看。经常吃的那些哥姐们都知道，我们就没有用过那种催熟，看没有？为什么我放在家里？我没有用过催熟，因为这是我刚刚放在外面的那一批。看过我那天拉回来的人应该知道，我当天晚上那天是我们那边去摘回来的，摘回来就我放在家里的，看没有？比那时候都黄了很多了，是不是？比那天都黄了很多了。一般你们在外面买的话都会很贵的，讲实在话，你们在外面买这种都很贵的，这种是我们自己农家的。我们那个姐妹可以看我们的右下角6号链接，我跟您谈一下，我们有大中小的规格的，其实小果都比别人卖的都其实挺大的，讲实话，小果都给大家挺大的。因为我另外一个手机我都放哪去了？对，这个是百香果红黄火哥哥，红黄火哥哥也是我们家老顾客了，在云溪这里买了很多笋干的。讲实话，我家买的东西基本很多都是老顾客回来买的，因为我们家的东西就是是什么说什么，说是什么就是什么，反正我不会说不是，咱就去说是，对不对？刚刚有个那个 AP 弟弟买了个3斤的百香果。看看这边还有没有？可以看看这种果子，对不对？吃过的应该知道这种果子很好吃的。没有8月榨，现在没有8月榨。其实8月榨一般都是人家种植的，现在都是种植的8月榨，野生的太少了。我们这里以前有野生的8月榨，但是那时候后来因为修路，那个8月榨被砍掉了。我们这以前有野生的，有野生的。你们基本在其他地方买，人家都是用机器给你们选。一般我看着大个一点，我也会给你们直接装进去了。看着大个点的那种，我也给你们直接装了。在我们右下角的小黄车6号链接哦。我们有喜欢吃的可以抓紧拍，今天下午给你们发货。稍微如果说有一点点觉得轻的，你们可以自己放一下，都可以的。这种可以放，都可以放个1个星期都没有问题的。这个是3斤的果子啊，3斤的果子。你们在其他地方很难看到这种新鲜采摘的，看吗？我们这都是新鲜采摘下来的百香果，连这个把你们都看到，都还是绿色的，看见吗？都是还是绿色的这个把，看没有？
有喜欢吃姐妹们可以右下去拍，这种你们真的不比你们在超市，说实话去奶茶店去买奶茶好喝算多了。你们群人在奶茶店买一杯奶茶，我在深圳以前反正我是买一杯奶茶都10来块了，18、9块钱的，对不对？买个水果什么那个葡萄多。